您最想关心的话题 ING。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美国总统川普签署备忘录，要求美国贸易代表署 USTR 研议是否对中国大陆展开贸易调查。川普政府这个举动的原因、目的何在？可能会产生哪些影响？而后续发展又哪些需要观察重点？此外，台湾应该关注哪些可能的影响面向呢？相应议题，我们今天节目中访问到中华经济研究院 WTO 及 RTA 中心副警长李纯李副警长，我们观察探讨。副警长您好，主持人、各位听众，大家好。副议长，美国总统川普总统签署备忘录，此事贸易代表署研议是否对中国大陆展开调查。一开始，可不可以请您先分析川普总统的这项动作原因何在？按照这个美国的法制，我们先厘清一下他这个做法。其实是这样子，美国法制上面对于所谓不公平的贸易行为，就是别的国家不公平贸易行为，它有分成两个规定，一个是我们一般所谓的一般的301条款，一个是所谓的特殊301条款。特殊301条款就是特别针对刚才讲智慧财产权领域的侵害，或者是强制这个技术移转来进行调查。那可是呢，特殊301条款它是授权美国可以发布一个年度的调查报告，可是它并没有授予总统呢去进行所谓贸易制裁这样的空间。所以呢，这一次川普总统其实是回到所谓一般301的条款，他要求那个美国谈判总署去调查的是，既然我们已经知道，我们已经认定中国有侵害智慧财产权强制移转了，那他要 USTR 去调查的是有没有进一步要进行贸易制裁的必要。所以呢，他要求 USTR 是做两个事。第一个， USTR 要决定需不需要进行调查，因为我们刚刚谈到他在特别301条款下已经有一个年度报告了，这个年度报告里已经指出说中国大陆有很多这个窃取智慧财产或者要求强制移转的问题了哈。因此他要 USTR 思考是，第一个，要不要进一步的再做一个针对中国的调查。第二个，如果 USTR 决定要调查了，那这个调查结果最后呢就会建议给美国总统，我们针对这些情况是要进行磋商、进行谈判，还是要进行贸易制裁。那所以他可能会分两个阶段，两个这个阶段来进行。是，副警长，那如果展开贸易调查的话，那大概接下来流程会多久？然后大概怎么样会有进一步的结果呢？现在看起来就是第一个阶段比较清楚，就是 USTR 去思考要不要开启这个调查程序了。这个时间会稍微短一点，具体的时间大概是一个月到两个月左右吧。好，可能应该是30天内 USTR 要决定要不要启动调查。那接下来就会进到所谓实际的调查阶段了，那这个时间就会稍微长一点，可能是几个月半年的时间。那下一个阶段呢，就是这个报告他会报告给川普总统。那川普总统其实是有权利决定啊，第一个，这个报告要不要公开。那第二个，这个报告的建议譬如说建议他要先协商再报复啊，或者是其他方式川普总统要怎么去处理这些建议。第三个是，这个通常这样的一个调查结果，川普政府还需要跟美国的国会进行沟通。好，所以他如果花三个月或半年时间完成这个报告，到他实际会不会公开这个报告，可能又要再隔了好几个月的时间。所以现在看起来，假设也现在一个最坏的情境下，美国要宣布要对中国进行这个贸易制裁，现在看起来也是要到明年的第一季才可能会有比较明确的这个防结果出来。所以外发展我们持续来关注。接着请教副营长来帮我们分析，川普总统这次有这个动作，大家很关心他背后希望是能够达成哪些的目的，还有哪些的考量呢？您的观察。川普政府经贸政策其实有两个重点，第一个呢叫做消除贸易赤字，第二个呢叫做消除不公平的贸易行为。他认为这两个都是影响到美国的经济还有就业机会的主要原因了。那这一次其实他还是在所谓消除不公平贸易行为这样的一个框架下，去推动检讨要不要对中国采取这个贸易制裁或是贸易报复。所以现在看起来就是说，他其实还并没有脱离他原来这个经贸政策的主轴，就是所谓消除不公平贸易行为。那可是呢，消除不公平贸易行为其实是
最后的目的嘛，哈，他要达成的手段不是只有这次用调查报告的方式，事实上透过合作智商的方式也可以达到同样目的。嗯，我们从过去八个月来川普政府的表现可以看到，其实川普政府并不会拘泥于只用报复或是制裁的方式而已，他事实上也是很可以接受透过谈判协商的方式来达到同一个目的的，哈。嗯，因此现在看起来川普政府的用意呢，就是利用，因为他至少还有看起来还有半年以上的程序要走，嗯，那在这个程序里面有很多的关键点都是可以替川普政府创造出谈判筹码，来要求中国自愿的或者自主的来改变改善这些所谓不公平贸易行为的这个做法。所以目前来看，用这个时间，用这些关键的发展点来创造谈判筹码，可能是他这样子就是考虑是否要进行调查，这整件事里一个很重要的目的。那至于说最终会不会贸易制裁，我觉得现在还太早来做判断了，因为中间的变数实在太多。是，副院长，也有人认为说，还要对自己美国本身，还有区域，包括北韩啊，其他议题等等，都会牵扯在一起。这方面您的看法呢？确实如此，因为其实川普总统大概在四月多的时候，就在他的这个最爱的 Twitter 上面就写过说，如果中国愿意在北韩问题上多出一点力，那么川普也准备要在贸易的议题上做出比较多的让步，他的推特就直接这样明白的写。所以用这个原则套用到我们现在这个301发展来看的话，事实上这个我想川普政府并没有想要一定要走向所谓贸易报复这种冲突的局面，他无外乎只是要寻求解决达到他的目标的一种手段。因此北韩问题的发展一定是这个301条款后续发展的一个变数。如果北韩问题在未来几个月获得某种程度的这个缓解，那么我想这个301的后坐力就会减弱。相反的，如果北韩议题在未来几个月变得更恶化了，那我觉得这个301要走向对中国采取报复措施的可能性就会大幅增加。所以那当然不仅如此，还有美中之间其他领域的互动，贸易赤字的问题，还有这种白日贸易计划到底能不能落实的问题，都会影响最终这个301条款调查所产生的这种冲击力的高低。是，未来发展我们持续来关注。好，我们今天节目中呢是连线访问中华经济研究院 WTO 及 RTA 中心副执长李纯李副执长，针对美国总统川普在本周签署备忘录，要求美国贸易代表署研议是否对中国大陆展开贸易调查，川普政府这个举动的原因目的何在，还有哪些需要关注面向，李副执长刚刚为我们做详尽的观察分析。稍后我们将会继续请教副执长有哪些后续发展以及影响我们需要关注做深入的探讨，稍回来。最敏锐的新闻嗅觉，延伸您的视野，让您听到最硬的两岸焦点。连线访问这次随团出访的央广记者王维婷。是的，今天在大陆福建平潭举办了一场两岸关系研讨会，对世界经济与亚洲会产生哪些影响呢？其中500个是感染艾滋病的孩童，那分散在广东。从政经情势分析、两岸交流观察到新闻现场直击，两岸 ING 有最多元的声音、多面向的观点以及最专业的剖析，请收听每周一到周五晚间6点到7点，由中央广播电台新闻部黄丽杰、韩启贤制作主持的《两岸 ING》。朋友，现在收听中央广播电台更方便了，除了短波收音机以及央广 RTI 网站，使用智慧型手机更能够让您随时随地随走随听。不管您的手机是 iOS 还是 Android 系统，只要在 APP Store 搜寻央广 Radio 下载完成之后，点选线上即时收听或随选收听，央广所有的节目通通任你听。还有除了央广 Radio， 你还可以下载央广 News APP 应用程式，一手掌握最热的新闻大事，全新收听体验，你还在等什么啊？喂喂喂，你还在跟短波收音机奋战呢？
你不知道收听中央广播电台有更方便的方法？没错，快加入中央广播电台 QQ 码3187-30053，3187-30053，我们将有专人火速为你解答。阳光翅膀打开了世界之窗，是阳光翅膀环绕着地球飞翔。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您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两岸 ING。 我们今天节目中呢是连线访问中华经济研究院 WTO 及 RTA 中心副执行长李纯李副执行长，针对美国总统川普指示美国贸易代表署研议是否对中国大陆展开贸易调查一事，我们做观察评析。接着要继续请教副警长，副警长您刚谈到如果在最坏状况美国未来决定采取这个贸易制裁，不过我们知道美国和中国大陆的贸易关系是紧密，而且有很多的供应链连结，还有很多的贸易连结，您觉得未来美方技术制裁有可能有哪些的项目，那又可能会产生哪些影响呢？想要猜测说到底哪一些产品会比较受到影响吗？我想一个简单的归纳是这样，就是如果这个产品的这个种类呢是在中美之间是存在着一个垂直整合的互补关系的话，嗯，那么他们受到制裁的可能性就会下降。相反的，如果这个产品种类他们中美之间的彼此的竞争关系是比较强烈的话，嗯，那么他受到他就越可能作为被报复的这个对象。嗯，就举例来说，钢铁就是一个中美高度竞争，而且过去已经有很多这种贸易纠纷案件出现的产品，嗯，那它当然就很自然就会成为被报复的一个范围。嗯哼，那其他的像譬如说这个汽车零组件啦，过去有发生过轮胎啦，嗯，还有这个家具啦、纺织品这些，或是说这种所谓白色家电，简单来说，这些都是中美没有什么互补性，可是反而是一种竞争性比较高的产品，嗯，那就比较会被报复。相反的，像高科技，中美的垂直整合关系很强烈，嗯，如果对高科技进行制裁，也会伤到美国自己的业者，嗯，半导体啦、手机零组件、面板等等，那这些反而这个川普政府就比较不会优先去思考拿来作为所谓贸易制裁的对象。所以这个简单来说就是互补性很强的这些产品呢，目前看起来可能被制裁的可能性是比较低的，那竞争性越高，那被制裁的风险就会越高。是副警长，那我们台湾有很多的台商在中国大陆经营发展，不管是供应链啊或等等方面的话，也是跟中国大陆紧密的连结，您觉得我们台湾应该关注哪些的部分呢？我想现阶段哈，基本原则应该是说一动不如一静了，因为我们刚刚谈到就是说它这个过程还很冗长嘛，嗯，哼哼，那现在只是在一个很长的过程的一个刚刚的开始点而已哈，嗯，那在这个冗长的过程里面其实还有很多的各种变数会改变未来这个程序到底会不会造成冲击的结果，嗯，哼哼，那因此从现在这个角度来看还没有办法做出这个就是这些变化没有办法完全充分掌握的情况下，嗯，也还不宜做出什么比较大的这种改变，嗯，那现在应该还是以这个观察为主。嗯，那第二个是就算在最坏情境啊，中美爆发了这个贸易战争，美国采取制裁，那当然就会有部分的在中国大陆投资的台商会受到影响，可是这个影响的时间是多长，那要不要因此会要导致比如说台商去调整它的供应链关系，这个我觉得从产业角度他必须要去思考，如果美国这个影响是短暂的，嗯哼，那调整供应链的成本是很高的情况下，那也许这个还不如说就是静观其变来做这个回应的方式。嗯，可是相反的，就是如果觉得美国整个立场大概未来就会往这个偏向这个方向走的话，再加上中国本身的生产成本本来就一直在飙高的情况下，那我觉得反而就应该要启动，就是由业者来决定是不是要寻找其他的投资生产地点，甚至回来台湾生产这样子的一个选项。是，另外再请教副警长，
您刚刚也分析到美国总统川普的对外的经贸政策，您觉得他的对外政策他现在目前的推动还有相关经济形势的发展，您觉得我们台湾要做好哪些的因应准备呢？我想川普的政策其实立场一直都蛮明显的，就是说就是主轴环绕到我们刚才讲的说消除贸易赤字跟消除不公平贸易行为，这个所谓两个消除的上面了，当然还有外加一个增加叫做就是投资的增加，所以这个两个消除一个增加其实一直都是川普的贸易政策主轴。那从这个增加来看，我们知道最近鸿海啊去美国投资当然是有助于所谓达成这个投资增加这样的效果嘛。可是反过来看，台美之间的贸易赤字其实是还是在存在，而且每一年都还在扩大当中。那第二个就是说，台美之间还有蛮多美国认为是不公平贸易的措施，这其中就包含了比较敏感的猪牛肉跟鸡蛋食品这些农产品的开放的问题。那当然还有一些智慧财产投资的议题。所以我觉得就台湾来说应该就要掌握川普经贸政策的这个主轴啦，就是说两个消除跟一个增加，好，然后要分别针对这个主轴来做出准备工作。那现在看起来就是一个增加，就是投资增加看起来走得比较快，那可是在两个消除这边目前好像还没有看到比较明显的一些对应的方式，那这可能就是我们未来要准备的重点。观察情势发展，做好因应准备哦。好，我们今天节目中呢，非常高兴访问到中华经济研究院 WTO 及 RTA 中心副院长李纯李副执行长，针对美国总统川普签署备忘录，要求美国贸易代表所研议是否对中国大陆展开贸易调查，有哪些目的，还有可能会产生哪些影响，以及后续发展我们需要关注哪些面向等议题哦，为我们做深入的观察探讨。非常谢谢副院长接受访问，谢谢您，谢谢大家。